冬季是感冒和流感的高发期，特别是又叠加了新冠。在各种供暖设备的共同作用之下，空气越发干燥，从而给了各种病毒快速繁衍的契机。大家好，我是老张。这期视频让我们一起来了解感冒后在吃这方面更应该注意哪些问题。接下来的视频会告诉你，感冒时有哪些食物会加重病情，感冒有哪些认识误区，3招帮助我们打赢新冠免疫保卫战。1. 甜食，无论是高糖的水果还是甜品点心，在感冒期间都要禁食。感冒是急性上呼吸道感染的统称，病毒和细菌入侵后，气道容易产生大量痰液，糖会促进呼吸道粘性液体的分泌，这时如果吃含糖高的食物，容易使痰液更加粘稠，可能导致咳嗽加重。2. 猪肉、鸭肉、羊肉。鸭肉性质偏凉，猪肉肥腻，会助湿生痰，羊肉甘温助热。过量食用这3类肉的话，往往不利于外邪疏散，有时甚至加重病情。另外，感冒时胃肠功能相对较弱，侵食过多的肉类容易滋腻艾胃，不利于消化。3. 油炸食品，有些咳嗽是非热引起的，吃油炸食品会让内热更盛，还会滋生痰液。另外，油炸食品难消化，加重肠胃负担。再有就是油炸食品含盐都比较高，高盐会刺激咽喉，这些都不利于咳嗽的治疗。4. 高盐食物，患上感冒后，最好不要食用含盐量高的食物，如腌制食物等，因为在感冒后，如果食用高盐食物，会减少唾液中溶菌酶的含量，不利于人体分泌免疫球蛋白和干扰素来对抗感冒病毒。在患上感冒后，每日的食盐摄入量最好在5克以下。5. 浓茶，茶叶中的茶碱是一种中枢神经兴奋剂，能加强血液循环，加快心跳。当其浓度过高或饮用过量时，即可出现心慌等茶醉的症状。所以感冒期间患者最好不要喝茶，尤其是浓茶，可能会导致患者体温升高。另外，茶叶在水中浸泡后含有大量的单宁酸，可与多种药物发生化学反应，会阻碍人体对药物的有效吸收，从而降低药效，不利于康复。6. 辛辣食物，辛辣食物容易伤气灼筋，助火生痰，若是痰在体内难以咳出，更加重了病情。而且吃辛辣食物易引起上火，感冒时就会形成火上浇油。7. 粗纤维食物，在感冒期间，胃的消化能力下降，食用芹菜、韭菜、茼蒿、玉米、高粱等富含粗纤维的食物，可能会加重肠胃的负担。感冒3大认识误区，看看你都中招了吗？1. 感冒了不吃药可以挺过去吗？有很多人觉得是药3分毒，选择在感冒的时候不吃药，认为挺一挺感冒可以自然好。感冒后不吃药，有一部分病人确实能自行好转，但也有一部分病人的病情会进一步加重。这个首先需要我们根据症状去鉴别普通感冒还是流行性感冒。普通感冒常在季节交替和冬春季节发病，它可以由病毒和细菌这2种病原微生物引起。普通感冒早期咽部干痒或灼热感，打喷嚏、鼻塞、流鼻涕，首先是清水样鼻涕，2到3天后变稠，可伴有咽痛，一般没有发热及全身症状。流行性感冒，简称流感，是由流感病毒引起的急性呼吸道传染病。流感多发于冬春季，临床表现会更重一些，可出现畏寒、高热、头疼、头晕、全身无力酸痛等症状。如果出现了呼吸困难或胸痛等严重情况，
建议及时就医。2. 感冒了喝碗姜汤就好。感冒的时候，我们常听到有人说喝碗姜汤就好了，但并不是所有感冒都适合喝姜汤。感冒有风寒感冒和风热感冒之分，风热感冒有发热较重、怕冷、轻微头痛、口干等症状，风寒感冒则是怕冷较重、发热较轻、无汗、头痛。生姜药性辛温，能发汗解表、祛风散寒，作用缓和，适用于风寒感冒轻症，而这对于风热感冒的患者来说，却如火上浇油，往往适得其反。3. 多药齐下见效快。当受到鼻塞、头痛、发烧等感冒症状折磨时，为了快速消除这些恼人的情况，不少患者甚至同时服用几种感冒药，以求快点达到效果。常见复方感冒药的主要治疗成分是相同或相近的，重复使用2种或2种以上的感冒药，不仅不能达到加倍的效果，反而可能会引起急性肝损伤。免疫力是人体的防御系统，像维持人体正常运转的军队一样，如果免疫力过低，容易增加细菌、病毒等感染几率。打好新冠免疫保卫战，日常需要做好3件事。1. 好免疫力是吃出来的。首先，我们需要了解，蛋白质是机体免疫防御功能最重要，也是最主要的物质基础。因为对付细菌、病毒等外来侵略物的免疫球蛋白、白血球、白细胞、巨噬细胞、淋巴细胞等，它们的产生及构成最主要的原材料就是蛋白质。但这并不是说饮食要以高蛋白为主，只要保证每日总热量摄入的10%到35%来自蛋白质即可。因为长期过量蛋白质，反而可能加重肾脏负担，甚至引起骨质疏松。日常可以适当吃点黑豆，与肉类相比，黑豆的蛋白质含量也毫不逊色。黑豆的蛋白质含量是鸡蛋的3倍，更是牛奶的12倍，因此又被誉为植物蛋白肉。而且黑豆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E、花青素及异黄酮，对皮肤有很好的养护作用，能起到很好的抗衰老作用。2. 好睡眠是身体修复的开始。免疫力的获得，除了接种疫苗、合理膳食、运动锻炼之外，还有一个最为简单、轻松、安全有效的方式——睡眠。关于睡眠提升免疫力，国内外专家给出了惊人一致的答案。全球顶尖学术期刊《科学》的最新研究，睡眠增强免疫力。日本感染内科专家盐田健太郎针对新冠疫情指出，一般民众目前并不用采取什么特别的措施，只需一般预防感染症的措施即可。既简单又效果惊人的方法就是保持充足的睡眠和休息，避免过劳和精神压力，均衡摄入营养。研究证明，睡眠质量好的人，其血液中的 T 淋巴细胞和 B 淋巴细胞均有明显上升，意味着机体抵抗疾病侵袭的能力加强。所以一个人必须有好的睡眠，才能拥有好的免疫力。3. 有氧运动，免疫细胞分泌的加速器。运动能帮助免疫功能在身体里的运行，把免疫细胞及时运往身体需要的地方，消灭入侵身体里的病毒。那么我们如何通过有效运动增强免疫力呢？研究表明，长期有规律的中等强度有氧运动，例如慢跑、游泳、外出骑行、打羽毛球等等，对提高人的免疫功能的作用最大。感谢您收看我的视频，智慧养生，我是老张，祝大家都健健康康、平平安安、快乐常伴。下期我们不见不散。